最漫长的一日，最温暖的陪伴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扎稳一生信仰的根基，伴你成长。我是阿清。约翰福音九章二十四至二十五节、三十至三十四节、三十九至四十一节，法利赛人再把那个之前瞎眼的人叫来，对他说：这份荣耀应该归给上帝，因为我们知道这耶稣是个罪人。那人说：他是不是罪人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本来是瞎眼的，现在能看见了。那人反驳说：这就太奇怪了，他治好了我的眼睛，你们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？我们都知道上帝不会听罪人的祷告，却乐意垂听敬拜他和遵行他旨意的人。自创世以来，从来没有人可以把生来就是瞎子的眼睛治好。这人要不是来自上帝，就不可能做到。法利赛人说：你生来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罪人，竟然想教训我们吗？于是他们把他赶出了会堂。耶稣告诉那人：我来到这个世界施行审判，就是要让瞎眼的能看见，让那些自以为看得见的人知道，其实他们是瞎眼的。一些法利赛人站在附近，听到这话，就问：你说我们是瞎子吗？耶稣说：假如你们真是瞎子，就没有罪了，但你们说自己看得见，那你们就仍然有罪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：我看见什么？你看看法利赛人，他们最感兴趣的是判定谁是罪人。在第二十四节指出耶稣是个罪人，在第三十四节又宣告瞎子是个彻头彻尾的罪人。耶稣指出他们自以为是，他们当然不能够接受啦。无论在家里面、教会或者办公室，我们越是经验老道，就越轻易指出别人的过失，亦都越容易自以为是。如果我们总是觉得自己眼光独到，喜欢挑剔别人的错失，失却自省能力，这样我们就是耶稣口中瞎眼的法利赛人。没错，我们有时候实在需要指出别人的错失。作为父母的，当然要指正儿女的错失，作为上司的，亦都要管理下属。不过这并不表示我们不用自我检讨。管教儿女的同时，我们有没有过分严厉、情绪用事呢？指责下属过失之后，我们会不会在他们有改进的时候赞赏他们呢？事事权冲专家、处处挑剔他人的人，只会叫人讨厌。我们看到的是别人的过犯，抑或是自己的罪呢？多谢你收听由和谐频道制作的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的《天天亲近主》。欢迎你在我们 Facebook 留下你的足迹，听日见啦，拜拜。